最近還好嗎？常為何照淚漫畫嗎？最近近乎沒露面，你有新對象嗎？真想帶你見見我剛識到的他，我想聽你意見，這算是病吧？為何無論我願意怎樣試怎樣也不可一樣愛慕他？難道滿面習太耐，感覺到追不回來，試圖再努力愛，也顯得不自在，不懂得如何談戀愛。還是我太愛你，對過去太放不開，難道是寂寞太耐，生鏽的鎖不能開，有時卻似斷箭，還剩下在體內懷內，放滿對你的愛，難怪跟誰也再沒法戀愛。有時仍很怕路過你那從前的家，往事若然未落幕，再揭起有害嗎？真想帶你見見我剛識到的他，我想聽你意見，這算是病吧？為何無論我願意怎樣試怎樣也會令自己戀上他？難道滿面習太耐，感覺到追不回來，試圖再努力愛，也顯得不自在，不懂得如何談戀愛。還是我太愛你，對過去太放不開，難道是寂寞太耐，生鏽的鎖不能開，有時也似斷箭，還剩下在體內懷內，放滿對你的愛，難怪跟誰也再沒法戀愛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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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 難道滿面習太耐，感覺到追不回來，試圖再努力愛，也顯得不自在，耿耿於懷從前的愛，從沒有振作過，痛了再痛也應該。難道是寂寞太耐，生鏽的鎖不能開，往事卻似斷箭，還剩下在體內若懷內，放滿對你的愛，害怕一直也